我们小佛堂的屋顶因为台风被吹得乱七八糟，所以老师要带着我们来把屋顶复原。这里是休息亭，旁边种了很多香茅，所以之后爸爸妈妈们来这里采香茅后，就可以来这里的休息亭休息分装。我们现在要铺水泥砖，在铺水泥砖之前，我们要先拔草。那个拔草要连根拔起，不然草还会从砖头的缝隙里长出来。在铺砖头前，我们要先把地整平，这样砖块才铺得平，走路才不会跌倒。You can hear the whistle blow 100